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自从国家全面放开之后，第一波疫情传染面积广，速度快，在1个月左右，我和我的家人还有我的亲朋好友95%都全军覆没了。经过第一波感染高峰，大家都陆陆续续康复，纷纷投入到正常的工作和生活当中。病毒像突然消失了一样，大家好像实现了全体免疫。经常会在大街上和一些公共场合上看到人们开始不戴口罩，感觉自己有抵抗力了，就不会再感染新冠病毒。其实这种想法是错误的。第一波感染高峰结束后，近一段时间，我发现朋友圈里有说自己2次感染的，也有网友说是复阳的。先不说到底是2次感染还是复阳，新冠病毒对人体的危害，我们是亲身体验过的，并不像一个小小的感冒，它对人体的各个器官都会产生一定的损伤，而且还有很多的后遗症。通过新闻也可以看到，国外的新冠病毒已经经历过很多次感染高峰，所以我们也不能麻痹大意。经历过新冠病毒的感染之后，最大的后遗症，想必大家最近都会被咳嗽折磨得痛苦不堪，因为全家阳过的人大部分都已经好了，而65岁以上的老人依然咳嗽得很厉害，不得每天拿着血氧仪，每隔4个小时监测一次，久咳不愈，不可以掉以轻心。咳嗽本身也是一种治愈、排除病毒残余的表现，本身并不是病，但是咳嗽会引发另外的问题，比如说支气管炎、肺炎等重病。咳嗽的时候要多喝水，还可以吃润肺的食物。资深老中医告诉我要多喝这一款食疗茶饮。下面随着我的镜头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柚子皮，柚子皮虽然不如柚子的果肉味道鲜美，但是它的药用价值却特别高。这种果皮可以清热解毒，也能消炎杀菌。平时把它晒干以后直接用来煮水喝，还能够预防肺燥咳嗽，也能减少肺炎与气管炎等常见的疾病发生。柚子皮的功效与作用，第一，可以延缓衰老。柚子皮中含有柚皮带和芦丁等黄酮类物质，具有较强的抗氧化活性。经常喝柚子皮煮水，还能够增强对自由基的清除作用，延缓衰老，尤其是对皮肤有很好的保健作用，可以美容养颜。第二，防妊娠呕吐，将柚子皮煎汤内服，可以缓解妊娠呕吐。第三，柚子皮中含有一些天然芳香类物质和挥发油，这些物质能够提味增鲜，也能去除油腻，而且它们能够加快脂肪的分解与代谢。平时人们吃肉类食材以后，喝一些柚子皮煮水，可以促进消化，加快身体代谢，也能减少身体对油腻物质的吸收。削下的柚子皮，刮干净白色的那一些毛，放入水里，加入食用盐清洗干净，一定要多清洗几遍，这样煮出来的水就不会发苦，洗至这个水变得清澈为止就可以。柚子皮清洗干净之后，改刀把它切成丝，切好的柚子皮丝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有哪些功效呢？其实罗汉果最显著的功效就是止咳清热，治疗慢性咽炎。此外还有滑肠通便、美容抗癌的作用。第一，罗汉果具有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是目前凉茶中最重要的组成部分。第二，罗汉果泡茶有清肺止咳、润肠通便之功效，对烟酒过度等引起的声音嘶哑、咽干口渴等尤为有效。第三，罗汉果有清除自由基的作用，长期食用对女人有极佳的美容效果，并且能够有效的防止癌变的产生。第四，
罗汉果做成凉茶，或者和其他品类一起煲汤，长期食用具有滋肝、肺阴、健胃、养生的功效。第五，罗汉果经证实是治疗慢性咽炎最有效的偏方，口感甘甜，每天好准，无毒副作用，1到2个月就可以解决慢性咽炎的症状。第六，罗汉果含有一种比蔗糖甜300倍的甜味素，但是它不产生热量，所以是糖尿病、肥胖者等不宜吃糖者的理想代替品。第七，罗汉果富含有的低甘露醇有止咳作用，又可以用于脑水肿，能提高血液渗透压，降低颅内压，脱水作用强于尿素持续成长，还可以用于大面积烧伤和烫伤的水肿，防治急性肾功能衰竭病和降低眼球内压，是治疗急性青光眼以及代替糖作品糖尿病患者的甜味食品和调味料。罗汉果我们只需要用到1个的量就够了，把这个罗汉果捏碎，捏碎的罗汉果更容易出味，效果更佳。接下来再准备适量的枸杞，我们在清洗枸杞子的时候加入一点生粉，生粉有很强的吸附力。枸杞汁富含枸杞多糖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E、锌、黄酮类等抗氧化物质，有比较好的抗氧化作用。枸杞汁可对抗自由基过氧化，减轻自由基过氧化损伤，有助于延缓衰老。第二，枸杞汁用于辅助肾肌亏虚，往往此类患者表现为头晕目眩、少气懒言，平常懒得说话，比较劳累、倦怠乏力。第三，枸杞汁富含多种维生素和微量元素，可以使女性的皮肤变白润泽，有养颜美容的作用。枸杞汁清洗干净之后控水捞出。接下来把柚子皮和罗汉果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大约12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先煮上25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25分钟之后，我们把清洗干净的枸杞汁再加入进去，焖2分钟就可以，不用开火煮。高温煮过的枸杞汁很容易流失营养成分。2分钟之后，把它倒入杯子里，这一个食疗茶饮就好啦。建议1周喝2次，可以润肺止咳，身体强壮。喜欢的朋友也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